来看红海哦，又有商船受到也门叛军青年运动的成员攻击沉船，来船员互救起来，也毋过哦，造成至少3个人死亡。目前是搁在抢救，这嘛是红海一礼拜来第2件商船互攻击的事件。 Come in, yes, come in, sir. This is motor vessel Eternity Sea. Hurry, abandon the ship. How do you copy? 英国海事贸易行动办公室讲，一只挂莱比水亚国旗希腊营运的英型4号线货船，伫初7、8月通过红海时，互几若只小艇发射的火箭推进流弹攻击，严重损害失去所有的动力。接续初8、8日国继续攻击，伫这个过程中已经展开搜救行动。 وقد أدت العملية بفضل الله إلى إغراق السفينة بشكل كامل والعملية موثقة بالصوت والصورة. 按真主牵线者办公室所提供的画面，虽然有一部分用地壳查看，不过照判断，哪像不是按海面的船只所发射。另外，这个飞弹发射时阵，离无是当咧发射海军巡回飞弹对准这只船，随后就出现一只货轮的画面，离无写直接拍到这只货轮。 美国驻也门大使馆讲，青年运动绑票真侪生存的船员，呼吁要即时赶释放。菲律宾讲，船员内底有21个菲律宾的国民，另外有一个是吊荡伤失去一只骹腿的罗西亚公民。这是青年运动伫一礼拜内所拍定的第2只船。根据青年运动伫初8、8日所公布的影片显示，初6礼拜攻击挂莱比水亚国旗的模范海洋号，画面显示武装人员上船了后，随来发生一系列的爆炸，致使沉船。模范海洋号船顶全部22个船员，后来互一只经济商船安全救起来。按2023年11月开始，青年运动已经伫红海甲阿丁湾攻击大概70只商船，有4只互拍沉了，第5只去互霸奖，上少7个人红台。 因宣称相关的行动是为了伫以下冲突内底支持巴勒斯坦人，目标干那针对以色列、美国甲英国。初9、拜3后面伫红海执行海军盾牌任务，表示讲当咧对英型4号事件展开国际应用。公司新闻黄文玲编译。